新闻一开始继续来关心空雷风台已经减弱做轻度的风台，气象署已宣布解除陆上加海上的风台警报，各地风雨的状况今马已经登和。来看气象署上新的说明。 各位朋友，大家午安。随着今年第21号台风康瑞逐渐的减弱远离，气象署在稍早2点半已经解除了海上台风警报。目前康瑞台风的位置呢是在马祖的东北方，已经远离我们来到300公里的海面上。而目前它也是持续的减弱，近中心的最大风速减弱到18公尺每秒。未来呢，它还是会持续的往东北方转北北东的方向移动，所以会更加的远离我们，而且预计在今天的晚间到明天清晨左右就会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未来的整体天气上面的变化，我们一周大致上还是有2波的东北季风，大致上面都是以迎风面的降雨为主的天气形态。所以我们也可以看到，今天随着康瑞台风逐渐的往北远离之后，台湾附近的风场从比较偏南风转为西北风，而后续到了周六周日左右，先有一小股的高压梯度下来，所以台湾附近呢稍微转成一个比较偏东北风的情形。而至于在周一之后呢，有一波比较明显的高压梯度下来，所以说从周一一直到周三这段期间是受到下一波东北季风影响比较明显的时期。那未来的天气呢，大致上面可以看到，我们在第一波的东北季风这个周末影响我们的时候，整个桃园以北以及东半部有一些间歇的降雨，而在明天的清晨，新竹苗栗受到西北风的影响，也有一些短暂的降雨出现，不过雨势都不会太大。而至于到了第二波的东北季风影响，主要是在周一一直到周四的这段期间，呢，在台湾附近的东北风比较增强，而且在桃园以北以及东半部这边的降雨比较增多一些。那在北部这边也有一些零星的降雨，至于中南部主要是以午后雷的阵雨的天气上面为主。